孩子不同的咳嗽声音代表什么呢？鸡鸣声，剧烈咳嗽且时间长，可能就是百日咳，一定要赶紧就医。犬吠咳，犬吠一样的咳嗽声可能是急性喉炎，如果还伴随着声音嘶哑、面色发黄甚至发青、呼吸困难，就赶紧就医。拉风箱咳嗽，咳嗽伴有喘息声，伴有气促、呼吸困难，就立刻马上到医院。清脆的干咳，没有痰，可能是一些支原体感染引起。湿咳声带有痰，可能是上呼吸道感染。